嗨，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我做AllWinner 全自这家公司的Linux Kernel 的一些Upstream 的一些经验分享这样子。那我是 Wens。那我本身是在 Carmosa 这家公司的软体工程师，我们公司的产品就是Android 跟 iOS 上面的 Hotmail Web Browser 这个浏览器。那我在公司，就我们公司完全跟Embedded Linux 是没有任何相关的。那我在工作之余，我会在 Linux 升级这个社群里面，就是做一些贡献。那我贡献就是在Linux 跟 Ubuntu 这方面做AllWinner 晶片的一些支援。那除此之外，也会协助做一些翻译的工作。因为全智是一家中国的厂商，然后他们的文件有时候会是中文的。那我们是社群里面唯一一个华人。那我只有做过全智相关的东西。那Linux 30它本身是一个社群，然后都是自由贡献的，所以就是大家的那个经验可能会不太一样这样。那今天分享就是我们先分享说可能几家ARM SoC 的厂商目前的 Upstream 的状况是怎样，然后你要做 Upstream 的话从哪边开始，有什么Pebble， 然后可能会遇到什么东西，然后 做一些比如说新的 SoC 的资源要怎么做，增加新的板子要怎么做，主要就是一些分享这样。好，那目前几家ARM SoC 厂商的状况，那我今天就主要是分享，就是可能比较新进Linaro 或者是新开始做 Upstream Kernel 的一些厂商，那譬如可能像大厂，譬如说 Qualcomm、Samsung 这些可能就不会提到，因为他们毕竟已经做一阵子。好，那关于 Linux Sensei 这个社群的话呢，我们这个社群开始发展的其中一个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全智的硬体周边其实蛮便宜的，它的晶片一颗不到$10，然后所以它的开发板其实非常的便宜，早先可能是 QB4 系列的话，就是2000块以内就可以买得到，2000块台币。那最近后面是由鸿海在推动的Banana Pi 香蕉派这个板子的话，目前是下杀到不到1000块。然后另外一点就是说全智的不管是文件或是 SDK 都很好找。那以前的话是由硬体开发商可能是他们不经意的泄露给我们，或是说他们就是完全公开的就是分享给社群这样子。那还有一些厂商是说你只要跟他买板子，他就会提供你文件 SDK 这些东西。那目前的话，全智其实有在配合社群的部分，就是他们会提供我们所有的文件，还有他们最新也不算最新，就是他们已经 release 测试过的 kernel 的原始码这样子。那除了 kernel 之外，他们也会提供，就是说 bootloader 啊，或者是说硬体视讯的加编码的硬体加速引擎的相关的 driver 也有提供，虽然说这部分有一些争议。好，那在 AllWinner 的话，AllWinner 全智这方面，我们社群已经做到说，你可以有一个
Pandas 的 server， 就是说呢，你可以拿一张开发板，然后它可以支援MMC， 就是 SD 卡或是 SATA， 啊，有些晶片有 SATA， 然后或是用 USB 做储存设备。那其实你可以用它来架一个很简单的 server， 像我们社群昨天有人提出他用一个好像是 QB board， 然后加一个 SATA 的扩充器，然后接两颗硬碟，做一个很简单的 NAS。那除此之外 ，I2C 跟 SPI 这些连接周边的bus 其实都有也有支援。然后我们还有就是很简单的 display， 就是很简单的显示。那目前就是支援 LCD 啊、HDMI 或是 VGA 输出，然后它是由 U-Boot 去设定好那个显示引擎的部分，然后把这个资讯，就是 Frame Buffer 的这个机体位置跟大小的资讯丢给科隆，那科隆就继续使用，科隆不会管说它后面的设计是怎样子。那这个东西叫 Simple FB， 这有一些部分后续的资源是我们社群做的。那另外就是还有一些东西目前还在实做的，像是音讯的部分，不管是输入或输出，还有完整的视讯的驱动程式。那这边可以给大家看的是，这是一个维新的平板，它叫Primo 81，那它里面是全制 A31S 的晶片。那目前就是说它可以就是完整开一个 Linux 出来。可能今天被我搞坏了，好，没关系。好，他因为在找 WiFi 的关系，所以他有点慢，就先丢着。好，那全制的 Upstream 的这些贡献，其实主要都是社群在做。那如果去搜寻说三体相关的这些commit 的话是6000多个，然后甚至我们社群有时候会被迫去做一些generic 的一些 support， 就是每天呢觉得该做的东西，然后它缺人手，然后你好死不死路过就被抓去做。那全制在这方面的角色其实只有就是前面所说的提供文件跟提供他们的原始嘛，然后我们偶尔会写信问他们一些问题，通常都是硬体设计上的一些需要厘清的一些疑虑。那他们其实也没有太多闲置的人力可以自己去做这件事情。那这边可以看到就是平板开好了，那这是完整的 Linux， 就是跑 XFCE4， 那它不是 Android， 所以但是这个平板好处是说它的所有的 sensor 是都已经在 upstream Linux 里面有支援，那所以有触控，然后就是可以开东西这样子。那 WiFi 也是有支援 ，WiFi 是因为就是很常见的瑞昱的晶片这样子。那这个平板它好处还是它还有HDMI 输出，然后另外就是它也支援 OTG， 所以我们也可以就是接个键盘上去，然后就可以用。对，好，那再来第二家，刚前面讲 Allwinner 是一家中国在深圳的一家公司。那 Rockchip 其实也是中国的厂商，那 Rockchip 的市占率似乎是比
Allwinner 稍微小一些，但是他们最近就是，他们有跟 Intel 有合作，然后跟 Google 那边也有合作。那 Rockchip 他们的在上游资源其实非常的完整，他们就是 MMC 啊、USB、I2C、SPI 这些都有资源，然后他们有完整的显示驱动程式，然后也有音讯相关的 support 也都很完整，所以他们其实如果你在 Linux kernel 里面去看 DTS 的话，去看 Device Tree 里面的东西，他们其实已经有一个完整 Chromebook 的资源了。那其中一个原因可能是因为说，他们其实大部分 SOC 里面的IP block 就是 不同的组件，其实都是买 ARM 或是买Synopsys 的，而他们比较少自己开发的东西。那因为这些通用的东西上游其实已经都有资源，所以你顶多就是写一个像是 adapter 或是 glue 的一个 driver 就好了。那Rockchip 那边的 maintainer 呢，是一个他也是等于是做兴趣的。那其实他的commit其实也不少。那他之前有做一些 Samsung， 所以我这边列出来数字就是他单纯做 Rockchip 相关的东西，其实有158个 commit。那应该是去年底开始。Rockchip 他们自己的人员就开始有在做upstream kernel 的资源，那他们到目前也有169个 patch， 其实像一些 audio 相关的东西是他们自己送上去的。好，那再来就是联发科，联发科算是比较晚进入这个局势的。那其实 Allwinner 跟联发科这两家公司其实都有加入 Linaro， 而且联发科在 Linaro 里面的会员的等级其实比 Allwinner 要高。那我忘记联发科有没有加入 Linux Foundation。那目前联发科这边的资源其实蛮基本的，它有就是很基本的machine 就是。可以辨识这个 SOC， 然后 clock 时脉，然后 GPIO 跟 UART， 就是 Serial Console 的部分。那另外就是有些驱动程式已经有进去了，像是 SOC STM、SPI、SD 卡，然后电源管理晶片 PMIC， 然后还有音讯相关。其实驱动程式有进去，但是目前没有看到有任何的。DT 就是有任何的板子已经把这个资源打开了。那 MediaTek 联发科的这个architecture 这个 platform 的 maintainer 其实也是外面的人。那他之前是为了在电信公司工作，然后为了做他们手机的资源，所以开始做这相关的东西。那他目前好像又换工作了。那从去年底开始 ，MediaTek 也是开始有自己贡献一些东西进去。那目前一些东西其实蛮多的。对。好，那通常你要做就是开始做 upstream 的资源的时候，其实。一开始会需要做的东西其实很多，而且很累，因为你的平台是新的，可能还没有资源。那首先要最开始要做的就是machine 的识别，就是你要告诉可能说你有这个晶片，然后最基本的 device tree 就是其实只是把就是 CPU 记忆体，然后。UART 列出来这样子，然后还有 UART 本身的资源。那其实这个东西做完之后，就可以开机了。那开机之后什么都不能做，就是你需要有一个 InitRAM FS， 然后开进去之后就什么都没有，就因为你只有 UART， 你也没有任何储存设备，所以只能用 Main Disk。
那这个做完之后呢，你要开始做一些很基本，就是所有的晶片跟所有的周边都会用到的东西，像是 clock， 像是时脉，所有的硬体组件都会接时脉，都会接 clock， 所以你必须要有这些资源。然后所有的晶片都会有外部的针脚，所以你需要有 pin control 或是 GPIO 的资源。那这些东西你要先做，你的平台可以共用的，等于是一个架构之后呢，然后再做每个晶片的分别的支援。那其实这些东西其实在 kernel 里面已经有一个很最底层的一个共用的架构，那你各家厂商就是在这上面再去建构一层，等于是属于他们家的一个结构。那因为同一家厂商出品的SOC， 他们内部的结构会比较接近，或者说他们硬体的一些叙述啊，然后驱动程式所需要去碰的 register 的暂存器也会比较接近。那所以这部分其实在一个平台内，比如说是一家画面 SOC 的厂商里面是可以共用的。那再来就是做一些周边的支援。那周边很多是，譬如说 MMC 啊、SATA 或是 USB， 或是外部的 PMIC， 就是电源管理晶片，或是 I2C、SPI， 还有很多其他的周边，像音讯啊、像显示啊这些的很多。那这部分好不好做，其实是取决于说，各家厂商是跟外部的 design house 去买 IP block 回来用，或是自己设计。如果是共用的话，如果是通用的，其实你只要写一个很简单的类似 adapter 的东西就可以使用。那如果是自己设计的话，当然就要把整个驱动程式写出来才行。好，那做这个其实一开始都会很混乱，那有时候会有一些经验可以帮助大家。那 kernel 其实非常的庞大，然后我已经忘记统计数字，上次 CostCut 的时候Jacob 有分享。然后简单的说 kernel 非常的肥，然后但是它的开发步骤非常非常快，它是一个它的大小是一个往上涨的曲线，而且它的斜率越来越高。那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接下来的这些tips 其实是就是泛用于要想要做 Linux kernel 相关的东西，不见得是厂商要做一个新的平台之类的。那第一个建议是从小的简单的东西开始。像是说 ，OK， 它你要 support， 你要支援的这个周边，它是不是一个已经知道有支援的一个 block？ 那如果说它是已经有支援，那你可以看说 ，OK， 它是一个非常标准的东西嘛？譬如说 USB 的 host， 或是 SATA 的 host， ESCI 啊，或是 CI 这种东西。那如果你的平台没有做任何其他的奇怪的处理的话，那恭喜你，就是把它的叙述写进 DTS 就可以用了。譬如说它的暂存器的位置空间，然后它的中段，它的需要哪些时脉跟需要哪些的reset control 重置的一个设定。那通常不会那么简单，通常各家厂商为了要把这些东西整合进自己的 SOC， 还会做一些，只会在外面包一层硬体。那这部分的话，一样就是看说 ，OK， 它中间包的那个东西已经有了，那有的话，你就只要把周边的那个部分，写出一个 driver。那如果说中间那个东西它支援的驱动程式其实是一个函数库的话，那就是你就写一个 glue 把它包起来，然后就解决了。
那如果它不是的话，你可能就是要复制一份，然后做一些修改，让它符合你自己的硬体的设计这样子。那这部分就是像 USB 的话，有些厂商会对 USB 做一些特别的的更改，或是说像SATA 的话，也有厂商就是有做一些可能跟 DMA 相关的一些设定需要调整。那还有一个例子是STM Mac 是其实应该叫 DW Mac， 它是 Synopsys 出的一个Gigabit 的一个网络的核心的周边核心。那其实非常多家厂商会用这个东西，那每一家厂商都会在外面再包一层硬体，因为它有些东西是它没有，但是它会有一些输入讯号需要调整的。那除了从小地方，就是可能是 low hanging fruit， 就是比较简单的东西开始做，你也可以做可以很拆成很细的东西的，或是比较简单的、非常直观的东西，比如说clock 时脉，那这东西其实可以拆开来一个一个做，你一次可以加一个 clock。那很多 SOC 里面一个 clock 就是刚好是一个暂存器的空间，那你就可以一次做一个暂存器做完，然后慢慢加、慢慢叠上去这样子。那目前其实我们全智这边，社群这边其实也是这样慢慢做。那这部分就是可能拆成两部分，一部分是驱动程式会去叙述说这些相关的控制、相关的暂存器要怎么去调、怎么去控制，然后驱动程式里面或是在 DTS 里面去叙述说不同的clock 之间是怎么 连在一起的。那有时候这会放在驱动程式里面，有时候会放在 DT 里面。那两种方式都有人用，不过通常就是一个平台就是固定用某一个方式。那另外像是pin control 或是 GPIO 的部分 ，pin control 是说，你一个针脚可能会有不止一个功用，那怎么选择功用是 pin control 的部分。那 GPIO 就是单纯就是说这个脚是零还是这个脚是一。那特别是这部分其实就是通常都是照抄那个文件。把它翻成 C code 就好了。那所以这部分其实算是比较简单，但是又蛮重要的一些东西。那做 open source 的东西，其实很忌讳说自己埋头苦干，就是建议就是要做这些东西的时候，一定要去就是去订阅相关的 mailing list， 每一个子系统都有他们自己的 mailing list。那不太建议去订整个 LKML， 因为那个一天有一两千封的信是不可能看得完的。那订阅的目的在于说，你可以看别人怎么贡献，怎么做贡献，他们贡献什么东西，或者是。比如说有什么新的新奇的东西，或是他们修了什么 bug， 那你也可以看说maintainer 或是其他的reviewer 他们会要求贡献者要修正什么问题。那除此之外，你也就是如果你要新做一个东西，但是你不知道该怎么做的时候，你也可以看看其他的平台或是接近的。驱动程式他们是怎么做的？那有一个很好的例子就是MediaTek 的 Pin Control 的驱动程式跟 Sunsy 也是非常非常像。那这部分我其实有问过 Debugger 做的，他其实就是很直白就说 OK， 他们就是看 Sunsy 的怎么做的这样子。那科隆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它的文件并不是非常的完整，有时候其实是。在比较新的子系统里面，其实是没有多少文件的。那如果你有疑虑的话，其实就是你可以先做一个版本，
然后送出去，顺便问问题。那这时候你会建议说，你送 patch 的时候要标 RFC request for comment， 就是说你这个东西还没有完全好，但是你有一些疑虑，你想要大家给一些意见这样子。那最后就是说，一样不要埋头苦干，就是你有一个可以动的版本，然后够干净，你觉得够干净，你就送出来给大家看，就闪灭，反正通常不会第一次就进去。那你不送出来，没有人知道你在做这件事情，那当然也就不会去帮你看你的 code 的品质好不好。那甚至有人因为你都没有发声，所以可能别人也做了，那别人做的还比你快，那你的讲难听一点，你的 credit 就被抢走了。好，那当你开始做，然后你送出 patch 的时候，其实有些事你可以预期会发生，可以先做个心理准备。那最常就是被打枪，那其实你的东西没有进去，并不是世界末日，其实这还蛮常发生的，因为很多人会去看，然后给你意见。那有时候会有一些就是小问题啊，那可能一开始做的人会比较常犯的。最大的就是可能是indentation 的问题，就是一行前面要空几格。那像我们可能在外面写程式会习惯说，前面就是排版的时候是空两格或空四格。那 kernel 是就是要求是要用 tab， 就是一次就是用 tab。然后可能这个括号如果没有关起来的话，可能后面接断行的时候要对在开左括号的地方。那另外kernel 对注解，特别是多行注解的 style 也有严格规范。然后还有像是每一行长度不可以超过80，绝对除了少部分状况之下，不然是绝对不可以超过80个字元。那这少部分的例外就是说，你断行的时候并不会让它比较容易懂的时候，就可以不要断它。那还有一个大家可能就是比较不习惯的地方，可能是 error path 的处理，就是当你遇到 error 的时候要怎么处理。那其实 kernel 里面很多地方是用 go to， 就是你会从头开始写，然后可能抓一些 resource 进来，然后开一些 clock， 然后因为这些东西可能都会失败，所以你要处理 error path。那当你都全部成功的时候，就 return 出去。那后面就是一个反序的，把你开过的 clock 关掉，然后把你抓的资源释放掉。那前面如果有 error 的话，就是 go to 跳到下面，然后反序出去。那有时候也会有，就是会有 bug 啊，然后像是 resource leak， 就是跟 memory leak 一样啊，或是。可能你用 lock， 然后会有 deadlock 之类的问题。那前面讲的这些其实就是小问题，你就是修一修，然后再送第二个版本、第三个版本出去就好。最多有看过送十几个版本的 V10 级这样子，然后最后才被接受。也有人做一做，后来人就消失，然后换别人接手。那当然，有时候也会就是比较强硬的跟你说，你这个不行，就是 neck。有些人会很直白就跟你讲 neck， 那有些人就跟你说这个你不行这样子。那有时候可能是你的设计，你用错东西，你的设计有问题。譬如说我之前有做 RFQ 这个东西的 DT 的资源，那其实方向是完全相反，因为 RFQ 好像是要给就是无线设备的无线界面的驱动程式里面去用的，而不是在外面再包一层。那我也遇过，就是你用了大家要 phase out 的东西，然后就跟你说这个不要用，譬如说目前是要从
platform data 慢慢的转移到 device tree， 那你用 platform data 就会被说你不该用。那有时候也会有就是不同多方人马的那个意见相齐。那我们社群本身就有遇过一次，就是Simple FB 这个小的驱动词，它就是从 bootloader 传一个 frame buffer 的位置，然后 kernel 只负责对这个 frame buffer 写入资讯，然后显示出来，它不会做任何其他的东西。那因为在Clark framework 里面有一个功能是，它会把没有使用的 Clark 关掉。那如果你这个没有用到的 Clark 刚好是跟显示引擎有关的，那它关掉之后，你的显示就不会动。那时候我们现在因为还没有完整的视讯驱动程式，所以我们希望在 SimpleFB 里面加入这相关的资源，就是让它可以抓到这个 Clark， 然后让它是开着的。那当初做 SimpleFB 的作者呢，他做这个东西是为了 Raspberry Pi， 那他觉得这个东西应该就是很简单，就是吃一个机体位置跟大小，然后他不应该处理任何其他东西。那他觉得说，哦，你加这个，那下次是不是再加别的？可能加一个比如说 reset 啊，或是LCD 的背光啊，这些东西是不是都要做进去？那他觉得这个失去了它原本的意义，可是我们又很希望要加这个东西，所以我们社群的人就在 mailinglist 上面吵这件事情，吵了很久，大概吵了两三个月有。那一串信件好像有到200多封，其实还蛮酷的。那最后的结局就是我们社群的人受不了，他就跳下去说我当 maintainer， 那事情就解决了。好，那有时候呢两个都没有，就是石沉大海，你什么消息都没有。那有些不同原因啊，一个是这个maintainer 其实也很忙，那他们有时候有自己的工作，譬如说有些 maintainer 他只是玩好玩的啊，他并不是全职在做这个，那他白天也要上班，要做其他工作。那另外有些是 maintainer 是真的就是拿钱在做这个，但是他同时也要写其他 code， 譬如说 Linaro 的人通常都是这样。那所以他们有时候也蛮忙的。那除此之外呢 ，mailinglist 的量其实非常非常多。像我订了两三个 mailinglist， 那一天进来的信至少也会有50封，多的时候会有200-300封。那我朋友常常就说：“哎，看我在一直在滑手机。”其实我都是把信件丢进，就是从收件夹丢出去这样子。那当你觉得你被忽略的时候呢，基本上就是ping他一下，就是回信，或者是可能有些人会在 IRC 上面就ping他一下，问他说：“哎，你有没有看到？”那或者是说，哦，就重送一次。那 patch 上面就写 reset， 那他们就会知道说 ，OK， 跟上一次送出来的东西是没有变的。那建议是不要太急躁，因为有些 maintainer 的习惯是说，他会把你放上去的 patch 放一个礼拜，然后再 merge。他自己可能没有意见，但是他会希望说看其他人有没有意见，所以他会放一两个礼拜，然后再收进去。好，那当然因为种种原因，所以你的 patch 可能这个 release 没有进去。那有时候当然是你自己的问题啊，就是你写 code 不够好，然后你就是要跟 reviewer 去来回啊，如果你有坚持的地方，你要想办法说服人家啊，然后那当然就是要持续的做。那通常 review 的时候都是非常的专业，就是大家根据技术细节去
去做 review， 不会说哦你人品不好不给你进这样子，应该是不会有。对，那通常其实每个 release 的周期是固定的，其实蛮好预测，就是大概两个月会有一个新的 release， 然后release 出来之后就是 merge window， 会有两个礼拜 ，Linux 它会收各个 subsystem。各个 maintainer 送上去给他的 pull request， 那你当然就要在这之前把你的东西送给 maintainer， 让他收进去。那比较大的子系统像 ARM SoC 的话，他们有要求，就是你要可能在 merge window 的两个礼拜前，各平台的 maintainer 就要先送上去，所以各平台的 maintainer 时间又会再往前推。OK， 那。当然偶尔也会有这个，就是你的东西没有进去，那但是错也不在你。这我们最近 4.2 这个 release， 4.1 的时候 ，ARM SoC 就发生过说，maintainer 少拉了非常多的 pull request， 所以 4.1 的 DTS 的东西非常非常的少，那就是他漏看。那有时候他来得及修正，有时候来不及。就是说，如果 RC2 之后 ，RC2 之后，它可能就来不及补，那就只好下一个版本。那有时候也有maintainer 会去度假，像欧美其实好像蛮常会在七八月暑假的时候去度假，那他们就会有些人会特别讲说，给、okay, 他这段期间去度假，就是他不会回信。那偶尔也会有那个 maintainer。实在是不知道干嘛去，可能忙翻了或什么的。那他反正完全就是没有音讯这样子，也是有。那可能在 merge window 开始的前一天忽然冒出来这样子。Anyway， 就是你这次没有进去，就等下一个版本，其实不会差太多。好。再来讲的是要开始做新的 SOC 的支援的时候怎么办？那做新的 SOC 其实前面有提过，就是从最简单就是定义这个 SOC 的DT 的那个 compatible 字串，然后最简单的 DT， 最简单的 device tree， 然后还有 UART， 然后这样就可以开起来，然后就是可以看到它开机，开。然后最后 panic， 因为你没有 root address， 好，但是你就看到说，哎，它会动了，你就很开心。那再来就是做SMI 跟GPIO 的部分，那这部分通常是任何的新的 SOC 都必须做的，很少不用做，除非说当初原厂设计就是这两个晶片是故意要相容的，像全智就有这样子的状况，就是。譬如说 A31 跟 A31S， 他们其实几乎是一模一样，只是 A31S 稍微阉割了一点东西，或者是 A23 跟 A33， 那 A33 基本上就是 A23 的四核版本，那当然它里面还有一点点小细节不太一样，不过基本上是可以共用。然后接下来的话就是做周边的部分，那周边其实如果你这个平台已经有早期的资源的话，因为 IP block 就是这些周边的 IP 啊，其实不太常会换，因为换的时候可能要做测试或是什么的，就是其实换的也很麻烦。那通常都直接沿用旧，除非说可能USB 2.0 要换到 3.0， 那当然会有新的东西。那所以因为它是旧的硬体，所以理论上旧的驱动程式也可以用。那偶尔会不行的时候，可能就是像譬如说BSEC control 重置的那个讯号从10麦的讯号拉出来，变成一个独立的讯号的时候，你可能会要加，或者说还有 Q 有增中段有增加或者是有变化的时候，可能就会需要做一些小调整。那其实做新的 SOC 的资源其实还蛮爽的。就是你可以看到一个新的晶片从没有到可以动，到甚至是
可以使用的状况。像我自己本身做 A23 跟 A80 这两个晶片的部分，特别是 A80 只有我在做，所以当然爽还是爽归爽，可是如果只有你一个人在做的时候，就会有点累。好，那当然除了支援新的晶片之外，其实更重要的是支援板子。好，不管是开发板啊，或是手机，或是平板，其实板子的资源是最重要的。那，你要做新的板子资源，其实最重要的是你要有它的电路图，或是它的硬体叙述。那这部分就是像说，什么周边，板子上有什么外部周边啊，有什么外部 IC， 或者是说你 SOC 里面的周边 MMC 哪些有拉线到板子上，然后有实际可以使用。那或者是像有多余的针脚，有可能接 LED 啊之类的这些东西，这都是需要不管是电路图或是硬体叙述你才可以知道的东西。那像全智他们的他们原厂的资源其实就他们有他们自己的硬体叙述语言，那所以他们的架构其实跟 kernel 就是 upstream 的 kernel 其实很像，就是你编一个 kernel 的逆向档，然后加硬体叙述档就可以出货，你不需要为了每一个新的板子去编一个新的 kernel。那当然，现在Linux 里面用的是 device tree， 所以你必须要为新的板子写一个 DTS 档。那这个 DTS 档就是一个树状结构，就是去叙述说你的硬体长什么样子，然后哪些东西怎么接起来这样。然后，当你写好之后，最重要就是说测试你写进去的那些档东西，你有启用的这些周边是可以正确运作的。那其实做这个还蛮简单的，就是你写一个档案，然后去做测试。这其实可能半天或一天就可以把一张板子做完。那当然是根据你所有就是所拿到的资料，你资料越多越好做。好，那当然刚开始做这个的时候，其实有很多东西可以做，那你要怎么取舍？那如果你是被付钱做，就是你的工作是这个的话，那当然你就没有什么选择啊，就是公司就会觉得说 OK， 东西有出货是最重要的，那他可能就不会管你说你到底要怎么做。那当然，你还是应该要想办法去跟管理阶层去协调说，先做什么东西比较重要。比如说，哪个功能你做最多的平台或最多的板子可以使用？譬如说，你可能有两个晶片要做的话，那你当然是做这个可能出货量比较大的晶片。这其实某种方面来说也是商业考量。那另外就是可能说，如果你时间有限，那你哪些功能是你必须有，或是哪些功能是你可能会想要的？比如说，你如果是做 IoT 的话，那你可能 storage 跟 GPIO 是非常重要的。那你可能就比较不需要一些奇怪的，譬如说 IoT 可能就不需要显示功能啊，或是不需要音讯这种功能。那你可能就选择先把GPIO 做好，然后把 storage 做好这样子，然后可能 I2C 因为要接 sensor， 所以这些东西先做好，然后再去做就重要的东西。好，那像有些人就是纯粹玩好玩的，那当然说自由度就比较高了，那就可以根据一些选择方式，比如说我可能之前帮我们平台去看过 Clark 的东西，然后我看得很熟了，所以我可以去再去做新的，或是帮人家 review， 或者是说，我想要某个东西，比如说我之前拿到一个板子，那时候还没有就是
STMX 的资源，所以我就说 OK， 我要网路，所以我去做网路。哎，我要 WiFi， 所以我去做 WiFi。虽然我 WiFi 做一做之后被打枪，然后做不出来就放了一年。对，然后后来也去做 SMP， 因为哎，一个晶片有四个盒子，用一个盒很鸟嘛，所以去做。那或者你可以做 low hanging fruit， 就是很简单。相对来说很简单，像我一开始进来的时候就是做，网路卡的资源，那已经有人说 ，OK， 这个网路的这个部分呢是某一个已知的 IP block， 那你只需要去写周边的部分，那所以我就开始做这个东西，然后当然也是有被打枪过，就是。也不算被打枪，就是说，因为同时间有另外一家公司的人也在做他们的晶片，根据 DWMAX 的网卡的资源，那因为两边的东西不太一样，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是要做一个比较通用的东西出来，大家可以用。那有时候就是会有些东西是，大家很想要，可是大家没空做，啊。像我们平台上面的 DMA 引擎或是 Audio Codec 的部分，之前就有一位学生他拿来当做 Google Summer of Code 的计划去做，但他其实做完，但是他没有把它 merge 完，因为还有一些问题。对，但是就是也可以当做一些计划去做。那有时候其实也会遇到一些困难。像其实文件其实不太容易拿到，有些厂商会要求要签 NDA， 那像我们社群最近有人想要帮某个电脑触控晶片写驱动程式，但是原厂说就是你要拿这样去的话是要签 NDA 的，那有时候也会有文件是错的。那问题是你怎么知道它是错的？那这其实需要非常多的反复的测试，然后就可以说 OK， 这部分是错的，然后甚至可能就跟原厂讲说你这个写错了。那有时候也会有文件就是缺东缺西的，譬如说，可能你有某一个 critical 的硬体的 block 需要支援，但是厂商给你的文件没有这一块。那你可能就要回头跟厂商问说有没有这部分的资源的文件。像我们之前为了做 SMP 的资源，所以回头去跟全资要某一个区域某一块硬体的文件，那他们后来是有给我们。那就他们的说法呢，这部分之前是完全没有文件，就是也不是说他们不给。哦，他们文件并没有分两个版本，一个公开的，然后一个他们私藏的，并没有，就是这部分完全没有文件。那也是我们回头去跟他们要的时候，他们才找工程师把它写出来。那有时候你想要做新的板子资源的时候呢，你会遇到问题，就是你没有板子电路图。那特别是完成品，比如说平板。set box 手机这种东西通常不会给你电路图，你跟原厂要他也不会给你，因为这毕竟是算是他产品的设计的部分。那比较会给电路图的通常都是开发板。那这种时候你就需要斟酌说 ，OK， 你写错的话，可能板子会烧掉，你真的要冒这个风险吗？但如果你的手机可能1000块而已，你可能比较愿意实验。但像我当初买A80的开发版的时候呢，那一张要6000块，然后它到现在还是没有电路图。那因为全智的硬体叙述语言算是稍微完整一点，所以还做得下去。但是之后要做电源管理的部分，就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做。好，那还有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 ，OK， 厂商也有给你 SDK， 你要不要花时间把 SDK 的 driver port 到最新版的 kernel 上面？
那以全字的例子来说，我们基本上不考虑这件事，因为他们扣得很糟，要花非常多时间去翻修。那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他们人力不是那么的充裕，那他们赶上市时间，所以我想大部分厂的公司都这样，就是可以动就好，卖出去比较重要。那也有遇到问题，就是说SDK 里面的核心可能非常旧，那 API 整个差非常多，那甚至他们可能从比较新的版本的客户用 backport 很多 API 回去，那你到底东西都不都上去，其实问题也蛮大。因为从 3.4 像我们遇到是 3.4 的版本，到目前是应该下礼拜会有 4.2， 这部分改了应该也快20个版本，那 API 其实更动了不少。那因为早期的 Kernel 的一些共用的架构是没有像 Spark 啊、像 GPL 这些东西，所以各家厂商也会就是只做他们自己的版本。那当然，他们以前做的版本跟现在 Kernel 里面有的版本，就是通常应该说绝对是都不起来的，所以就要花时间再去改判后，把它改到说跟现在的是符合的。那一样就是会花不少时间。那最惨的状况就是呢，有些 SDK 里面会有binary 的驱动程式，或是 binary 的 bootloader 啊之类的东西，没有原始码想破都没有办法。那这部分就是你能做的，大概就是一写信问原厂，二反主义自己研究。那我们社群也是有人这样干，就是因为 DRAM controller 的部分是没有原始码，没有文件，所以之前的某一个晶片的就是这样硬改出来。那后来全智他们有放出就是 DRAM controller 的原始码，然后就稍微好一点，但是因为原始码还是长得很丑，还是要花一些力气这样。那还有一些东西就是不太可能可以 upstream 的东西，就是 binary 的驱动程式。那最常见在什么呢？ GPU 跟硬体编码加速器 BPU 这种东西上面。GPU 是因为 ARM 也就那么三家四家做 GPU 的，然后大家都说那个 open source 的话很容易被告侵犯专利什么的，或是被抄袭，反正大家就不愿意。那 BPU 我想应该也是差不多的状况，就是大家怕被抄袭或是怕被告，所以反正就是没有原始码就对了。然后还有时候是开发的时候会要请，就是原厂在买这个 IP block 的时候呢，他要签 NDA， 所以他不能跟你讲说他用了什么东西，或是他也不能给你他原本的原始码，所以就会有只有 binary 的版本给你这样子。OK， 那最后还会遇到就是 GPL 的 violation， 就是违反 GPL 的授权。那大家应该知道 Linux kernel 是 GPL v2 授权的，所以所有用 Linux kernel 的时候呢，基本上就是要符合 GPL。那 GPL 意思是说，简单的说就是，你给人家 binary 的时候，你同时要给人家 source code， 而且是完整的 source code。那像全智的 SDK 里面就有一口票的 binary 的东西，然后就我们社群就有人很干，因为他是这个激进派，所以他就做了一个 wiki 网页，然后上面列满了说最近的 SDK 有什么 violation 这样子。那另外一个不好的例子就是联发科，联发科在以前呢，基本就是如果你想要拿原始码的话，你必须要付他授权费。那这当然是违反 GPL 的，因为 GPL 的
授权是说你不能在 GPL 里面的限制之上再加额外的限制，所以你不可以要求再缴授权费。它允许你收一个工本费，就是譬如说你可能寄光碟或是什么的费用，但是你不可以再要求要额外的授权费这样子。那我个人是觉得这种东西就是非常负面的新闻，所以能避免就避免。好，那今天就到这边。